罪臣祸不疑，参见陛下。子胜，快起来，让朕好好看看你。我们这边了，邓先生是好吗？好。来，包老师，还求什么了？快快快 ！Five years, finally。从西北回来，应该有一口西北的口音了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五年，这个皮肤晒得黑黑的。少生啊，听说你要跟袁善剑成婚了，是不是？和你的前男友。少生真的已经毫无想法了。你也乐。当年小林。